小心！休息这个小伙子是你生活中经常会出现的人，但是他不是你的男朋友。缺人了，动心了，被小伙子吸引了。 开始代相思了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一定是最近太累了，所以，老天爷，求你不要再让我做这些奇怪的梦了。早些休息，晚安。面对我，你会心动吗？ 这个世界的事自有它运行的规律，我劝你别管那么多的闲事了，行吗？您得揣着明白，装糊涂，牵一发而动全身，乱了能量运转啊，最后吃苦的还是文姑娘。 我在干嘛呀、啊？我爸碰见谁啊？素汐，你是要出门吗？我送你啊。不用了，我去谈投资，你别给我添乱了。你如果要投资的话，我可以。啊，不需要。 这件事情我自己可以处理。你的脚拆掉没问题吗？没事。那你要多注意、啊，还得恢复期。吃饭的时候不要喝酒，也不要吃海鲜。好，好,好，好，我知道了，我会注意的。我先走了。嗯、真不用送你吗？ 你确定不用吗？走开。喂，苏西，公司临时派我去日本一趟，你那边没什么情况吧？我今天跟周大约了聊投资的事。周大，他之前就一直很想跟我合作，这次应该不会拒绝吧？ 好，那我先祝你一切顺利吧。如果有什么情况，随时打开我，好吗？好，拜拜。素汐电话，她这刚出院，够拼的。